古今啊，直直都啊，未输实际，溜滑梯同款。李万，阿哥，你是看啥？面色哪会这么歹看？咱的古今啊，逐天伫倒啦，我的面色哪会好看？阿哥，你看。拢是遐媒体个记者去办人线，你敢一看到阿舅你为地检署行出来后，就开始编故事，就开始胡编乱写。这是拄着记者写，你敢吹出来？我袂甲恁编乱写，恁编绝对要甲伊告，告到死为止。阿舅，参像这种负面报道一大堆啊，你想要告也告袂完，而且。今麦阁有阁较大问题，爱咱来解决。什么大问题啊？你们，哎，叶副总，来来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哎，国生啊，你叫秘书哦，摕上好的茶米来招待叶副总。是，免客气啦，你当处长。我等下哦，阁去其他的所在啊。这赶紧啊！啊，你专工来是要甲我讲什么代志啊？我是替我的金主来传话啦。当初你用上顶十拍股票，甲底下借一亿，毛讲好一个月内要还钱。即马一个月已经到啊，这十拍股票已经是我金主的啊，这你无问题啦吼。哎，杨副总啊，哎呦，咱兄弟啊，对无？我甲你拜托啦，啊，你替我找迄个金主哦，参详一下，互我闲几工啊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还钱的。啊，我那上顶的股票。就参像哦，十八号啊，直直落啦。啊，伊即马甲我股票提起嘛，算袂好，对无？李董事长，你头拄讲的这话吼，伫我未来之前，我都已经甲金主讲过啊。不过，你态度都打真个，所以我们才来一抓的。敢真正无法度参详啊？我的金主吼，确实有摕钱出来帮助你渡过难关啦。啊，嘛，请你吼爱守这个信用啊。咱当初合约拢已经签好啊，合约这顶头白纸黑字嘛拢写清清楚楚的啊。你当处长，我该转达的代志哦，我拢已经转达完啊，安尼我就先失陪啊。哎，好了，哎，姚副总，啊，姚副总，你嘛把我倒插干净了啦，啊。姐，多谢你搁替我讲一句安达，这机会我请你吃饭。免客气啦。这局才开始尔，会当上来是上重要的，咱就照计划进行。无唔对，我要爱的是百分之百上顶，一分都无要留。这物件你够介意？有好食无？以前我来讲啊，在出菜顺序啊，根本都无符合法国菜，要跟我一定的食材，人家是不得不起上重要的是。主菜阁用冷盘底，我看伊生意袂歹，应该是符合台湾人的饮食习惯。你对食材有研究啊？有啊，我自细汉就足爱看一寡做菜的电视节目甲册，所以对食的有淡薄仔研究。我阁咧想讲以后是毋是会当做一个米其林厨师？所以，贝亚利无选择做米其林厨师，是不是有恁兜环境较无好的关系啊？迄是其中一部分，另外是因为我感觉我真正袂晓煮食的，所以归去就做些美食家，就帮人煮的料理，开幸福。起比各位了解烤猪肋排，三生有幸的猪肋排，我准备加碗。有这味啊！我头一届哦，食到 Jack 以后，我烤猪肋排哦，就是这味，真正足好食诶。伫爱情内底，有个人专门伫付出，有个人就干那负责接受尔。经理，我要你保持单身，是不是因为你无多为过去一段感情行出来？恁食你的物件啦，卖伫门当门西。我相信你后一个女朋友，会更加好。莫放弃希望。
谢你的鼓励。我会甲你讲的话听一遍。过去的代志都会过去啦吼，爱相信未来，一定会更加好。静姐，我若是甲你讲，我想要追求你，你敢会考虑？哇，伊追求我，总算是讲出嘴啊！海姐，我是不是应该让你有心理准备，再来跟你讲这话，安尼较好？啊，没，我等你一句话，等就完嘞。我早都有心理准备啊。安怎讲？咱做伙做工作这段时间啊，我豆豆啊看会出来你需要的是啥。那安尼我需要是啥？你讲，我听。其实咱两个拢同款。拢足孤单，拢足希望会当拄到一个无条件关心你、爱你、疼惜你的人。你确实有了解我，所以我答应你的追求。来 ，Cheers。Cheers。